这是我们中国人道德教育非常重要的一部分。今天来看到我祖父的坟，内心非常感动。亲爱的公公，我是我一生第一次到了这座探亲，我内心非常感动。你的遗训，我们今日都懂得知爱之讲，为善做人，尽忠职守，或是我们人生最宝贵的资产。取之不尽，用之不竭，艰难在天之灵，保佑马家子孙永远实践你们的家训，为人类贡献心力。我在民国97年跟114年呢，两次当选中华民国总统，8年内秉持仍然都需为善的家训，并努力做到清廉、勤政、爱民，更积极地推动两岸和平发展，地区和乐、亲美、友日的大战略。长哥哥8年来，成为台湾人大陆隔海生子70年来最和平繁荣的阶段。祖父在民国16年就过世了，我父亲才7岁。那么当然我不可能见过他，但是心心念念总是希望来祭祖。想不想？因为我们中国人啊，慎终追远，明德归后矣，这是我们中国人道德教育非常重要的一部分。今天来看到我祖父的坟，内心非常感动。我们这一家子，从我父亲到叔叔已经过世了，姑姑到，那么到现在已经有38个子孙，大家都能够自立自强，一直都遵照他给我们的遗训：黄金非宝，书为宝，万事皆空，善不空。这是他一辈子的理念。我在我台湾出版我的博士论文的时候，也特别在扉页上把这句话写上去。我父亲原来不知道，看了以后他非常感动，他说这是祖责与孝思。我们祖父的祖责，他儿子的孝思，他觉得他家庭教育没有失败，